你们好，我是李老师，我在这里教大家学习中文。我是陈老师，我们会帮助你轻松愉快地学习中文。我们得严肃一点，陈老师。可是我想开开心心地学啊。好吧，说的没错，我们已经见过了四海公司的总经理，他想给公司找一位新的总经理。王总想要退休了，他需要放松一下。这是节目的第一集，说的是四个经理的故事。四个经理都想成为新一任总经理。一共有三轮测试，每轮测试将会淘汰一位经理。谁能够通过三轮测试，谁就能够成为新的总经理。下面我们来学习第一单元的语言知识。我们会将这个单元细分学习，你会从中学习一些新的中文表达方式。通过本节目，你会学到一些商务中文的语言应用、语言点以及相关词语。好，那我们就开始吧。我们来看看如何布置任务，以及一些与公司相关的词语。我们将重播其中的一个片段，请仔细观看。现在我需要放慢节奏了，我需要放松一下，所以我需要一个接班人，我需要一个新的总经理来管理公司，一个新的老板。我有一些很棒的经理，他们是公司里优秀的领导人，他们忠于职守，工作努力，聪明能干。我希望在你们中间选出一位来接受一项新的任命，那就是接替我做新的总经理。我想要这个人来管理我的公司。我们来学习如何布置任务。我需要一个新的总经理来管理公司。总经理在布置任务。每一次我们说完一个句子后，请你跟着重复一遍，这样你就可以说得正确。我需要一个新的总经理来管理公司。我需要你来管理市场部。我想要这个人来管理我的公司。我想要他来管理公司。再来看看下面几个例子。For more information about the DVDs and the online classes of New Concept Mandarin, go to www.newconceptmandarin.com.